午夜时分入住酒店的一对年轻男女神秘失踪，客房内犯罪现场重建，一起命案浮出水面，警方展开缜密侦查，酒店监控异常中断，无辜男女遭遇不测，究竟是谁敲开了他们的房门？午夜访客，天网栏目即将播出。这是2011年5月22日当晚，在浙江省温岭市某酒店的一段监控录像。录像显示，在当晚的11点多钟，一名身穿白色上衣的年轻男子和一名身穿花短裙的长发年轻女子，先后进入这家酒店大堂。几分钟后，白衣男子和长发女子先后进入这家酒店的606房间。一天之后，也就是2011年5月23日傍晚时分，一对中年男女冒着淅沥的小雨，脚步匆匆地来到温岭市公安局城东派出所。他说：“首长不得了，他说我两个小孩子都在病房里面不见了。”他说20几岁，在上班的，上班的。我说怎么回事？他说我打他的手机，从早上8点钟开始打，一直联系到晚上9点半还打不通。这名报案人就是监控录像里出现的白衣男子的父亲。据他讲，自己的孩子是当地某金融机构的一名部门经理，工作期间从不早退旷工。但是5月23日一大早，他突然接到自己孩子所在单位领导打来的电话。因为这个经理每天上班很准时，这一天怎么到9点钟都没到，所以他们向他们部门那个领导汇报，那么领导们再打电话联系不上，不感觉很奇怪。据报案人讲，当晚入住606房间的那名身穿花短裙的长发年轻女子与白衣男子是男女朋友关系。报案人在找不到儿子的情况下开始寻找儿子女友的下落。令人意想不到的是，经过男女双方家属的寻找，儿子的女友也下落不明。手机关机了，就一直联系不上。后来呢，再打这个女的电话也是关机，那么他们就开始慌起来。无奈之下，男女双方的家属只好向当地警方报警。特别是这个男的，他开了一辆新的奔驰车过来，对不对？这辆车也不见了。浙江省温岭市公安局城东派出所所长戴明峰立即带领民警赶往事发酒店。然而，就在服务员打开606房门之后，眼前的一幕让他的心骤然紧张起来。结果门一打开之后呢，看见地毯上有很多血迹。那么就感觉，哎呀，这个肯定要出问题了，出大事了。特别是他那张床盖了个被子，这个被子呢明显感觉呢不是原来的被子，肯定是其他的被子拿过来，上面呢还特意放了一朵玫瑰花。第一时间赶到酒店客房的戴明峰所长立刻意识到了事情的严重。有可能是命案，马上打电话到刑大。那么我们接到报警之后，所以我们第一感觉如何要在现有的基础上把现场要保护好，也就是对现场保护好之后，让现场会说话。
2011年5月23日晚上11点，浙江省温岭市公安局刑侦大队的技术人员赶到事发酒店的606房间，在房间内展开了全面而细致的技术勘查。一进去的时候，感觉房间很整洁，很平静。这两个人在房间里面没有留下任何正常用的物品。然后通过细微的一观察，发现这平静下面掩藏着血腥，一个血案的存在。现场初步勘查发现，在房间的墙壁上有多处被抛甩和喷溅的两种形态的血迹，而且有擦拭清洗过的痕迹。现场的那个血迹是我们是看到快速的一个抛甩的一个血迹，不是一种慢速的滴落的血迹，这是一个动态的一个过程。这个形态的话证明这个地方发生过搏斗，并有人在这个地方受伤了。随后技术人员发现房间地面上的地毯有被人剪切挪动过的痕迹。有两块地毯就是说是从下面割下来覆盖在这上面，那两块确实的地毯下面就打开一看，下面是有血泊，血泊比较新鲜。因为地毯它是一个厚的一种地毯，能够浸润到下面，血量的话应该是比较大的，是可能有至少估计有上百毫升吧。除此以外，技术人员还在606房间的卫生间里也发现了一些血迹。洗手台的下面，吹风机的边缘，然后墙壁的靠墙壁的角落边缘，其实还都可以检见的一些血迹。经过勘查，警方在现场并没有找到与两名失踪者相关的物品。警方综合现场勘查的信息进行了案件预判。出名当时在这个是第一现场。房间里面肯定出现有一个非常态的案件的这个可能性就上来了。那么在606这个房间里面究竟发生了什么？现场的血迹与两名失踪者之间到底有什么关联呢？作为具有多年犯罪现场调查经验的浙江省温岭市刑侦大队教导员王灵志推断，这两名失踪者的一方或者双方已经凶多吉少。现场呈现出一个就是清理一个伪装的一个特点，我感觉这么多年的经验下来应该是一起命案。既然是一起命案，那么就要活要见人，死要见尸，只有迅速找到两名失踪者，才能更准确地为本案定性。浙江省温岭警方调来警犬，对酒店展开了全方位的搜索，希望找到与失踪者有关的线索。与此同时，有关本案的现场勘查、调查访问、视频勘查、车辆轨迹检索一时间同步展开。午夜时分，入住酒店的一对年轻男女神秘失踪。客房内犯罪现场重建，一起命案浮出水面。酒店监控异常中断，警方如何查找破案线索？无辜男女遭遇不测，究竟是谁敲开了他们的房门？午夜访客，天网栏目正在播出。警方根据失踪的白衣男子在酒店前台登记的入住时间，通过酒店的视频监控，很快就查看到了两名失踪者在酒店入住的情况。录像显示，失踪男子于22日晚上22点57分开车进入酒店外的停车场。22点58分，失踪男子下车，之后进入酒店大堂登记入住手续。之后又返回停车场通知失踪女子。23点，失踪男子再次返回大堂进入电梯。
失踪男子与失踪女子前后相差3分钟进入606房间。通过走访调查，酒店人员没有反映出失踪男女退房以及外出的情况。侦查员在视频监控里也没有发现两人离开房间和酒店。直到他报案为止，这个录像我们全部都看过去了，就是包括他门口这一块，然后到那个大门口这一块，看他有没有出去过，但一直没有发现这个人出去。但是侦查员在酒店视频监控的搜寻中还是发现了异常，那便是监控录像在5月23日0点到凌晨3点47分这段时间里出现了空白。就是说突然的一个中断，就是说是视频没有了。开始的时候也是很奇怪的，是不是被删除了或者是怎么样，然后来是对电脑进行检查。侦查员通过对电脑仔细的检查，很快得出结论，认为并不存在人为删除视频监控的可能。包括他开机的那些情况，包括他监控上面所显示录像的时间段，包括他就是运行的时候有一些文件啊，包括他临时性的文件有没有修改过。人为删除视频监控的诸多可能排除了，那么会不会是酒店突然停电引起的呢？随后酒店停电的推断也被警方排除了。最后只有一种可能，那就是有人故意关闭了监控系统的电源，造成视频中断。然后就感觉可能酒店内部可能是有问题，酒店内部的人涉案的可能性还是比较大，当时就这么一个感觉。就在这时，正在大楼里进行搜索的警犬突然异常活跃，在那个6楼那个顶上面，在一个消防蓄水池旁边，警犬的反应就异常的兴奋。警犬训导员携带的警犬埃巴对酒店顶层的一个水塔反应异常，重嗅反应尤其强烈。那个警犬训导员然后就在这个周边就用灯光就搜索，发现了那个有血迹，下面有血迹，然后就是说是这个水塔的那个上面的边缘也发现有血迹。警犬的强烈反应和水塔底部的血迹似乎在向侦查员们预示着这里即将有重要发现。爬到上面去，然后从那个洞口往下面看，发现下面好像也有东西。经过侦查员仔细辨别，最终发现储水池里有两具尸体，其中男女尸是没有包裹物的，男尸就整个床单全部包裹起来扔在下面。被侦查员打捞上来的尸体，经过家属的辨认，确定就是22日晚上入住606房间的身穿白色上衣的年轻男子和身穿花短裙的长发年轻女子。男尸当时是上身赤裸，下身穿着休闲那种长裤的，然后呢，他自己所穿的这件衬衫绕在他自己的颈部。在场的办案人员心情十分沉重，谁会把两名年轻的男女残忍地杀害呢？我感觉在现场看了以后，也真的心里很沉重啊！我真的是感到可惜啊！这两个人就这么住在这个宾馆里面，突然一夜之间啊，命都没有了。对于浙江温岭警方来说，这是事关两条人命的杀人溺尸案件。面对这样一起命案，作为温岭市公安局局长的殷中华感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对发一起命案，我们可以说都是感觉到都是责任，也感觉到这个是警情，更是一种压力。有一个也是刚大学毕业的，
没几年参加工作，应该讲发生这些事情，对我们公安机关来讲，应该讲也感到很痛心。经过法医对两具尸体的初步勘验，发现两名死者属于刀具致内脏破裂失血性死亡。这个案子，从这两个尸体的检验当中，那犯罪嫌疑人是一定要置两个人于死地。那么，结合死者开来的奔驰车也同时失踪的信息，警方推断，犯罪嫌疑人有可能作案后开车逃离了现场。那么，究竟是谁向一对年轻男女下此毒手？在监控录像中曾经如此鲜活的一对年轻人，为何会死于非命呢？午夜时分，入住酒店的一对年轻男女神秘失踪，客房内犯罪现场重现，一起命案浮出水面。警方迅速查找破案线索，酒店监控锁定疑犯。无辜男女遭遇不测，究竟是谁敲开了他们的房门？午夜访客，天网栏目正在播出。2011年5月23日，案发当晚，浙江省温岭市公安局成立了523专案组，各项侦破工作紧张有序地开展。为了查出案发时间段出现空白视频的真正原因，警方对酒店的内部人员逐一调查。调查的过程中，警方有了重大发现，原来5月22日当晚值班的两名保安不知去向。那个副经理说，两个保安好像早上23号早上8点钟，他说请假了，回家去了。说他们家里面有事情，要回家去十几天，也就是特别的啊一个时间提出来请假。所以他当时打电话里面是没答应啊，不答应的这两个人请假了，但是这两个人手机就关掉了，不和他通话了。那么这个请假也可以说是一个不告而别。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感觉到是一个比较反常。那么这两名酒店的保安姓甚名谁，去了哪里？就在侦查员准备调取两名保安的个人信息时，警方发现两名保安已经把自己的个人信息资料偷偷的拿走了，就放在办公室的桌上这个文件柜里面。他说其他人的资料全部在，他就这两个人资料不见了，那我一听就感觉有点不对头。随后，侦查员对这两名保安的宿舍进行了查看，没有发现与案件相关的线索，唯一的迹象表明他们有逃跑的可能。发现他除了一套保安服扔在这里，其他东西全部离走了，那么也就感觉这两个人有逃跑的迹象。专案组判断，这两名酒店保安的突然离开有一定的作案嫌疑。一般的话请假，在这里上班的话，他都会提前请假，并且不可能电话请假。另外一个调查的情况呢，就是23号8点钟呢，根据服务员讲的，两个人是匆匆忙忙离开的。尽管两名不知去向的酒店保安拿走了个人信息资料，但是警方还是很快查找到他们确切的身份，分别是四川籍的陈远忠和钟雷。那么究竟是不是这两名保安进入了606房间实施了犯罪呢？警方带着疑问决定围绕受害人从入住酒店到进入房间之间的录像进行进一步的分析。办案人员通过最新的视频技术手段，很快就在监控视频里发现了一个疑点。就在5月22日晚上22点59分，被害男子在酒店前台办理入住手续，从提包里拿出钱款付钱的时候，
侦查员在视频里发现了一名身穿保安制服的男子，一直在被害人的身后来回走动。当时这一块是非常可疑的，就是保安这一块，他的行踪到底他是不是有预谋的，或者是针对一个人的，还是不定人的那种。经过仔细辨认，侦查员确定监控里的这名保安正是突然离开的保安之一陈远忠。在另外一个呢，他一身名牌，一个名包，啊，在服务台登记住宿的时候呢，他打开包的时候，那个两个保安看见，啊，那包里面有钱，所以这两个人呢，就那个时候估计了，已经在密谋，要抢劫要杀害。紧接着，侦查员在酒店门口的视频里发现，犯罪嫌疑人陈远忠于5月22日晚上11:07到被害男子停在楼下的奔驰车附近转悠。其中一个人就是他有驾驶记，他有驾照，那个车辆不会就是无缘无故的就是被别人给开走的嘛。我们感觉就是应该是案犯就是把车子开走了。之后，侦查员在酒店大门外的监控录像里发现，5月23日的凌晨5:46，犯罪嫌疑人陈远忠走出酒店大门。侦查员经过继续搜索，从视频里再也没有发现有关两名犯罪嫌疑人的踪迹。虽然里面的监控切断了，但是我们整个天网还是存在。只不过说里面出现了一点遗憾，因为我的家门口还有我们的社会食品监控，还有我们其他企业的监控系统，我们及时调用了周边的监控系统。即将过去的一晚，523专案组彻夜未眠，但是这一夜的辛苦没有白费。在5月24日早上7点，视频勘查组的侦查员终于找到了受害人那辆消失的红色奔驰车的踪迹。监控录像显示，5月23日凌晨3:58，受害人的红色奔驰车出现在温岭市横山头红绿灯路口，3:59出现在泽泰路口，之后是往城北方向。专案组综合以上信息，对犯罪嫌疑人的作案轨迹进行了分析。就第一个就是他选择，就是说对象，对这两个被害人是经过选择的，在停车场看到车，在前台的时候看到他从包里拿钱出来付钱，然后当天晚上12点，他监控把他给切断了。然后就应该接着就是说伺机进入房间里面去作案，杀人，杀了人以后就是藏匿尸体到那个6楼消防水塔，然后呢把车子开出去，开车子开出去的话，其实是一个藏车的过程，因为它是在凌晨3:50的一个事情，然后再回来处理，就是说拿走了他那个人的用工合同，然后再是车子出去。警方立即通过受害人的车辆特征进行追踪，然而浙江温岭周边共有通往3个方向的高速公路，一条是向南经温州前往福建广东方向，一条是向西经衢州前往江西湖北方向，一条是向北经宁波前往上海北京方向。犯罪嫌疑人究竟会驾车逃往哪个方向，专案组一时难以判断。我们当时感觉有3种可能，一个就是说是他要作案以后要回老家，这一般是一个常；第二个就是说是他要，因为毕竟车是最大的一笔财富啊，要销车，把车辆销赃，就把车辆给卖掉，有可能就往南走，这是一条有可能的南下。另外一个呢，就是说有可能往北，有可能投靠于他的一些关系人啊，或者就是说原来他的那个生活经历的一些熟悉地。随后警方发现，
受害人的红色奔驰车在5月23日中午12点11分从台州院桥上高速驶往温州方向。车子上高速了以后，它的方向是往温州方向走，就往南走。而此时距离犯罪嫌疑人上高速的时间已经整整过去了10多个小时。据推算，这辆车早已经出了浙江省。那么这辆奔驰车是不是真的顺着温州往南前往福建方向了？侦查员查遍了浙江省高速所有的收费口，没有发现这辆车下高速的记录。也就这个出租车在什么地方下车，出租车最后的轨迹问题给我们带来了这个障碍。事不宜迟，为了尽快确立犯罪嫌疑人驾车逃跑的路线，专案组派出一组侦查员火速赶往温州往南进入福建的高速公路，沿路调查到浙闽交界的那个分水岭，一直追到分水岭，对沿路所有的加油站和卡口进行了走访，然后在分水岭对所有的经过的车辆进行了那个查询，没有发现就这辆车是往南走的迹象。那么犯罪嫌疑人驾驶着受害人的红色奔驰车究竟去了哪里？如何找到他们的踪迹？午夜时分，入住酒店的一对年轻男女神秘失踪，客房内犯罪现场重建，一起命案浮出水面。警方迅速查找破案线索，酒店监控锁定疑犯，犯罪嫌疑人驾车逃窜，警方布下天罗地网。午夜访客，天网栏目正在播出。两名犯罪嫌疑人究竟会逃向何方呢？专案组根据两名犯罪嫌疑人的身份信息展开了大胆的推测。然后往北走，我们基本上不考虑，因为一个他车子就是说客观是往南走，第二个就是说也没发现过他们两个人就在北边啊，原来就我们掌握的就北边的一些就是生活的信息或者就是就没有反映出来。他拿着车子抢到一部分现金之后，应该要到回家有个交代。经过专案组讨论，最后一致认定这两名嫌疑人很有可能驾驶红色奔驰车向西经过江西逃往四川方向。应该按照正常的推断应该是出江西了，然后就是说是对那个沿途就是说是湖北啊重庆啊四川发，就是说把这个案件的这个紧急协查发过去。就在浙江温岭警方发出一道道协查通报的同时，并派出一组精干力量赶赴四川，对犯罪嫌疑人进行围追堵截。那后来呢，我们要通过这方面工作啊，也反映出来他的车子往那个方向走了啊，所以我们认为啊，去他们老家扎湖可能性是比较大。时间在一分一秒的过去，专案组的每位侦查员都如坐针毡，焦急地等待着四川警方的消息。这个案犯如果真的回去了，回到家了，或者到别的地方落脚了，那到时候就抓这个人就肯定是比较麻烦，那可能要付出更多的努力。就在5月24日下午1点20分左右，浙江温岭警方接到了四川内江警方打来的电话，告知在内江市某收费站一举将犯罪嫌疑人陈远忠和钟雷二人成功抓获，并缴获被抢的红色奔驰车一辆。应该说也是在我预料之中啊，我要当时说我们的四川的警方配合非常有力。2011年5月29日上午，两名犯罪嫌疑人被浙江温岭警方从四川押解回温岭。犯罪嫌疑人陈远忠和钟雷对自己的犯罪事实供认不讳。2011年5月初，已经在案发酒店做保安队长的陈远忠回到四川老家，将自己的同乡好友钟雷也带到了温岭，两人一起当班做保安。
最初的时间看似平静。他和沿海一带的人，既是开宝马奔驰的有钱的人，他说随便搞一二十万，别人也不会发现，也不会怎么样。所以搞一二十万，如果在我们老家有一二十万的话，基本上跟着做生意或者搞什么兼职，自己有本钱，也比较容易一点。所以就想有这种，就产生这种想法。2011年5月22日案发当晚，当受害男子在前台登记入住付款的时候，担任酒店保安的两名犯罪嫌疑人陈远忠和钟雷动了歹念。住店嘛，然后就从包裹的汗油在包里面翻啊，这些吃的是，他就去拿了一叠钱出来。可是我们现在想到肯定有钱的哈。犯罪嫌疑人陈远忠和钟雷二人面对金钱的诱惑，决定铤而走险。5月23日0点10分，他们将酒店的监控系统关闭了电源。之后，在深夜1点34分，陈远忠伙同钟雷携带作案工具，以酒店保安的身份，借口检查电源线路为名，敲响了606房间的房门。短暂的交谈之后，被害男子在半信半疑中打开了房门。就进去之后，他就假装就跟人家抽了下那个电闸嘛，他说没问题，没问题，他就先动手就用电棍去杵那个男的。他那个男的比我们高大嘛，比我们高又大，所以杵电棍杵起来，那男的就用双手就把他抓扯起来嘛，就他就叫我帮忙哈，我们就这样就捂到了床上，就这样，就事情就这样发生了。之后，两名犯罪嫌疑人在房间内将两名年轻人残忍杀害，抢走现金8600多元以及手机等物。为了毁尸灭迹，犯罪嫌疑人将两名死者的尸体抛在了酒店楼顶的储水池里，然后开走被害男子的奔驰车，逃之夭夭。两名犯罪嫌疑人自以为做得天衣无缝，他们万万没有想到，自己抢来的车还没来得及出手，就束手就擒。我知道社会会抓的啊，那是迟早的事，没想到这么快就来了。浙江温岭警方在四川警方的有力配合下，只用了20多个小时，就将523案件顺利告破。犯罪嫌疑人陈远忠和钟雷因为一时的贪欲，无情地剥夺了2条鲜活的生命，他们注定要为自己的罪孽行为付出沉重的代价。我只能对他父母说声，深切地说声对不起。我希望他们能够原谅，如果实在不能原谅，我也没什么，就是他们怨我恨我也是应该的。我在这里说实话，我也在里面是，怎么说呢？晚上睡觉的时候都是拿被子捂着啊，什么家里面啊，对不起啊，骂我爸妈啊。做人呢，一定要靠自己的双手啊，一定要凭自己的真本事去做，不是你应该得的，你肯定得不到。虽然案件因两名犯罪嫌疑人的归案而画上了句号，但是本案当中两名年轻受害者的身影一直在办案人员的脑海中挥之不去，本案当中的细节也值得每一个人去深思。在一个异常的时间里面要进来就是敲房间的时候，我觉得应该有些时候要有一个警觉，要核实一下。作为我们公安机关呢，也提醒啊我们所有的进行者，那么最好招收保安，从我们保安服务公司里面直接招聘啊。那么我们自行招收的保安呢，他往往缺少培训啊，还有管理上比较混乱，所以容易造成问题。为了避免类似的悲剧再次发生，警方提示，在公众场所不要轻易将自己的钱财外露。对异常时间出现的异常行为，注意防范和警觉，保护好自己的生命财产安全。